大家好啊，我是小青。由于最近口罩的原因，导致很多人都来了阳了个阳。那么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冰糖煮梨水的妙用做法，可以有效的缓解嗓子疼痛，润肺止咳的效果也是相当不错。下面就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2个雪花梨，再倒入半碗的清水，然后再加入1勺食盐。接下来使用双手把梨仔细的清洗一下。我们做这个冰糖煮梨水，尽量的不要去皮，因为梨的外皮营养丰富，富含多种营养成分。我们就这样使用食盐清洗一下，用力的揉搓，可以把表皮上的脏东西及农药残留清洗干净。清洗完之后，再使用清水冲洗一下，把雪梨彻洗的清洗干净，这样吃起来干净有卫生。接下来再准备几颗大枣放入大碗中，再加入半勺的面粉，再倒入1点清水，然后下手把大枣抓攥。在清洗大枣的时候放1点面粉，可以有效的吸附掉大枣褶皱中的灰尘，这样会清洗的特别干净。然后再倒入1点清水，再次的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之后放入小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把雪梨处理一下，将雪梨对半切开，1分为4。然后再将梨核去掉，最后再改刀切成小块，也可以切成薄片。切好之后放入大碗中。下面准备一把剪刀，把大枣剪一下，把里面的枣核去掉不要。剪好之后放入小碗中备用。然后准备一个砂锅，加入半勺的冰糖，再倒入大半锅的清水。下面使用铲子搅动一下，把冰糖搅至融化。冰糖不用放的太多，因为雪梨里面的糖分也是很充足，如果太甜的话，喝起来反而嗓子不会很舒服。我们煮成微微甜的口感就可以了。汤汁煮开后，再把雪梨放入锅中，再把大枣放入进去，然后使用铲子再简单的搅动一下。视频录制不易，感谢大家点赞支持一下。下面调成中小火煮，盖上锅盖煮20分钟。20分钟过后，打开锅盖来看一看，现在看着就非常的好喝。最后再加入1点红颜色的枸杞，既点缀颜色，又增加了营养。下面使用勺子搅动一下，再煮个3分钟左右就可以关火开喝了。我们喝这个冰糖煮梨水一定要趁热喝，这样可以很好的润肺止咳，效果是初级的好。如果您的家里有人嗓子不舒服，或者平时说话多的朋友，一定要多喝1碗这样的冰糖煮梨水。做法特别简单，食材搭配也是很丰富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一试。感谢您的关注、点赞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